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灰生活菜地。不知道各位种菜的朋友有没有这样的遭遇，就是您刚刚种下的种子，第二天就被小鸟吃掉了。我们现在呢，在后院种了很多的菜，基本上都生长良好，所以前天就偷个懒，在种豆子的时候，直接在地里面撒了一些豆种，然后盖上浮土，浇上水。结果第二天醒来一看，种豆子的地方全是一个一个的小坑，豆子全都被聪明的小鸟吃掉了。所以没办法，看来每一次种植都还是要认真对待。我们知道各种豆类、玉米、谷物类的种子是小鸟最喜欢吃的食物，那我就在这里和您分享我们常用的4个办法来防止鸟类破坏刚刚种下的种子。第一，就是最简单的办法，在您播种后，用一个透明的塑料盒子，或者搭建一个简易的暖棚，盖在幼苗上面。这样的盒子或者简易暖棚在一元店都有销售。等幼苗完全针叶长出之后，再把遮挡物移开，这时候小鸟对这些豆类的幼苗就没有兴趣了。如果种植面积不大的话，也可以用这种万能的矿泉水瓶，制作一个小盖子，扣在种子上面。第二个办法就是种子在室内提前培育好幼苗，然后再移栽到室外地里。以前我们种植玉米时经常被小鸟吃掉种子，所以今年我们同样种植了玉米，但是我们选择的方法是在室内把玉米的幼苗全部培育好，然后再移栽到地里。看现在这些玉米是移栽后2个多星期的样子，非常的健壮，小鸟对它们已经完全不感兴趣了。第3种情况就是种某些蔬菜时，有些朋友既不想覆盖暖棚，又不想提前育苗，那么我们推荐这种方法，就是用一个竹棍挂一张没有用的 CD 光盘，插在菜地里或者悬挂在菜地中间，这样风吹动光盘，加上光盘旋转时反射的光，会吓走小鸟，起到了一个会动的稻草人的动作。这招在我们菜地里使用也是百试不爽。第4个办法就是使用防鸟网，这种防鸟网一元店就有的卖。我们可以用这种简易小暖棚的支架来做防鸟网，或者简易大暖棚的这种 PVC 水管来制作自己的防鸟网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希望通过以上4个技巧，可以解决可爱的小鸟给您播种带来的困扰。感谢您的收看，咱们下期再见。